第二个物流，物流那个运输那个物流啊，我们不是有大龙货运啊、新竹货运啊，它也有。那目前呢，看起来大家也都相当的沉重。那欧盟峰会呢，最后决定说要共同订定新的条约，除了英国以外的其他26个国家都要共同来遵守跨政府的财政条约，让市场的气氛相当乐观。那上个星期五呢，欧股也是全面的收涨。不过呢，大家回头一想，条约的细节都还没有出炉哦，而且什么时候要开始实行也都不知道，感觉上好像一切都还有变数。再加上呢，信评机构都还是不放松。但是穆迪呢，他就说欧盟的峰会呢没有出现任何的果断的决定，因此呢，他还是像原本预期的一样，在2012年的年初的时候就会重新来评估这些国家的平等到底需不需要调降。而另外呢，标普上个礼拜他把15个欧元国列入负向的观察名单，因此也是很有可能在3个月之内呢，把这些国家进行降级的动作。